您现在收看的是三立综合台，马上为您播出细说台湾。林五条港安师傅服侍张立木千岁，是张顺、李密甲木英三位将军的合称。相传张亚公出巡，行到嘉义部地，拄着当地发生瘟疫，答应要设置无瘟疫的庄仔来去，疫情嘛因此受到控制。俗语讲，歹大人毋是歹囡仔，歹心的少年家意外叫入侵阿舍，阿舍就认为做义弟，搁替娶某，想要到伊所霸占阿舍的财产，将阿舍娃娃欺死。迄天暗时，少年迷茫着阿舍要讨公道，了后因后生就随出事啊。伊就认定讲后生是阿霞转世要来个偷命，这对白镜是要如何化解这段孽缘呢？今仔日细说台湾，就要来讲一段张亚公嫁不孝子的故事。金仔落笔因杀机，阿霞人才做兄弟，表明功夫得信任，大人财产无公义，阿霞冤死无得心，王爷献城转世还，恶财于心成暗鬼，天意交将显露端。请收看今仔日细说台湾，张亚公出巡。五条港安师傅张王爷神桥，要去南关新大天府进香。行到嘉义宝地时阵，因为当地得瘟疫，已经四百多人啊。官方就派人阻止安师傅神桥入境。哎，先来，等。各位乡亲啊，你无看迄个告示牌写禁止进入无？我看吼，恁洗翻头啦，找别条路行啦。那借问下吼，这是发生什么代志？那袂用入庄哩？唔是我无要恁入去啦。是阮庄仔内吼发生瘟疫，死真侪人呢。也毋过，咱这进游绕境的路线是咱中央所决定的，啊，敢袂当通融一下，互咱这个阵头会当入庄。为着恁大家好吼，袂用一就袂用一啦。不如咱烧香拜拜，请示中央爷，大家认为安尼好唔好？好。中央爷，头前这个庄头即马发生瘟疫，啊，内底村民吼无爱回咱去，所以即马咱用这个信杯甲你请示。你若是坚持要入去，我出来一个金杯。原来如此，这届瘟疫乃是万灵所引起，万灵何在？也敢速速开心？中爷，我是含冤死的，开心过万气。拢是因为迄个不孝子，今日张王爷若是无将迄不孝子交出来，我得将瘟疫带出去。我已经将恁囝顾量出来。阿爸，是我唔对，请你原谅我。你一个不孝子，我要爱你的命。阿爸。请你原谅我，原谅我。好，这阵啊，三百户够大个，未讲信仰的病变掉。
你家迄个人入来美好，啊，你家家有够实在。无啊，无实在，安奈哦。伊辛苦早多了，等下水里个还要退风。哦，我知影，多谢你呢吼。喂，阿伯，你即摆是咧讲啥？是咧讲你袂歹话哦？哪有可能啦、啊？我跟你家伊也无实在啊，是安怎要讲你的歹话？我这个人哦，上讨厌在外面头前那么进入公司的声位，哪有什么代志哦，最大声话讲出来，赶紧。无啦，阿阮拄只是咧讲哦，这天气哦，哪会这尼啊奇怪啦？迄透早是出大日头呢，啊一过到啊就落大雨啊，而且一直是讲死呐。啊是啦是啦，啊这雨在罗山是真大。看这个人的前兆，应该是好野人。伊的包啊，定啊这尼啊暗，内底物件哦，一定足值钱。就大哥，我看吼，这雨应该无可能这么紧张，无得靠会落到暗去了呢。我想也是。哎，对了，你讲，那雷公司哪一直卡袂停呢？咁讲是，伊要开做歹代志的啦。啊，雷公卡袂着伊，所以伊等袂停。喂喂喂，大家两个今摆在甲看，是咧看什么意思的啊？啊！你也无做歹代志，是咧惊人看。我阿舅吼，虽然讲写作面子真歹看，但是我从来唔捌咧做歹代志。看这雷公会讲袂停哦，应该是恁两个其中一人做歹代志，对不对？哈哈，真正是不人情过程啊！那是要证明哦，家己无做歹代志，啊无安尼啦，咱三个哦轮流哦出力啦，还不要安尼洗一个啦。那是无叫雷公卡着哦，平安回来，就表示哦伊无做歹代志，安怎？好啊，好啊。等下哦，谁人唔敢徛住哦？迄就代表心内有鬼啦。这哪有啥问题？好，我先来。哈。等下吼，我若出去哦，你家己爱较细腻呢。那是为虾米？你无听人咧讲哦，防人之心不可无呢。你看，拄只大妖，迄包花地条条呢，也唔知内底底啥，谁知影伊是毋是山贼？包花是抢回来。对吼、哦，啊，你讲得够有道理呢吼，多谢你哦，你真正是一个好人诶，你放心啦，等下我家己先说你。哎呦，干那说你哦无效啦，你哦爱先下手为强，来帮我睇下，看内底到底底啥。哈哈哈！哈哈哈！无代志，我们已经等你了，该等你。哈哈哈！你看我无代志。今麦我下，我哇我哇啊！喂，你包了你放啥物件？包了看。有啥物件？看你这班的包内面是不是无人知物件在内面点着？包，我调看。有啥物件？起来啦！啊！哦，这技术你有做啥物困难？你别走！我停了。叫人哦！叫人哦！慢走！叫人哦！无人要带我哦！啊！救我！那文宇啊！刚才不是我。我拢无人，救我！你还袂死啊？救我！你！哦，我头！救大哥，你安怎无啊？哦，好个仔，你救我，啊无我救我，这个歹人歹死。你真正是我救命恩人，是啦是啦，我拄好要甲伊救的时阵哦，伊哦就叫你讲卡死啊啦，这哦就是做歹代志报应啦。少年啊，你真有义气，我嘛不是单身的啦，要我安怎报答？你讲会出来，我就做会到。唔安尼讲啦，这小可代志尔啦，啊不过
我现在最烦恼的是怕说哦，我为着要救你，那人会误会说哦，那人是我杀死的，到时候哦，我恐怕会叫你来坐架，那坐是死人呢。哎，你放心，你是我救命恩人，只要我志大有给你做证，绝对袂让你坐架。志大夫，这个名我刚才就哦，伫倒听过呢。哈，敢讲你就是大世的大地主志焕伟？哎，无唔对啊，文人啊，我要问请问你叫什么大名？我叫做林阿家啦，啊，大家哦拢叫阿家啦。嘿，志焕伟啊，今麦哦有你做证，那安尼哦，我就放心啊啦。人讲丈死的大胆，要死的无胆。志大夫竟然误认林阿家是一个好人呢？到底志大夫会替家己惹来什么款的灾厄呢？志大夫认阿家做义弟，要来甲报恩。就伫伊带阿家倒来厝的时阵，拄去看到长工阿孙啊，又搁在偷啉伊的烧酒啊。也无论因查某囝阿满啊，安怎样央求，安怎样苦劝嘛无效。志大夫就是干那要将阿孙啊甲送官严办。啊！妈妈，妈！你啊！老爷，老爷，老爷，我拜托你，我拜托你，莫将我阿爸送官严办。我阿爸即马已经有悔啊，你袂更卖后官啊！我拜托你好无？对啦对啦，志焕伟，这酒哦，唔食米啦，弄破就弄破，敢有需要这么生气？哎，不定啦，斟酒是还是要请你吃饭先饮的，啊，想要到以后，无要紧啦，快点咯，我酒量也无好啊，啊，无酒哦，饮茶嘛用的啊，对不？说你好运啊！我跟你讲，我是看阮文人替你求情的份上，我了解你这摆。是。这位大爷，多谢你哦。阿孙啊，你偷啉我的酒，搁把我酒瓮啊弄破，你赶快爱赔啊！这老爷，我都无钱啊。老爷，人伫咧讲负债惊刑，我愿意当一家做查某囝做五年，替我爸杜少，安尼用得袂？你敢知影这酒偌珍贵？我看十年差不多了。好，十年就十年。这是你家己愿意，不是我逼你。肯定啊，白纸黑字写好，啊，手印倒好，哈，我都不爱跟你白阿家计较。文义啦，咱就来先。阿家，我问你，你是不是真介阿婆？是啊，姨啊，你哪知啊？有目睭的人都看得出来。真是的哦，我敢有做明眼的啊？那无，你看的时候目睭都要拉落来，安尼佫无明眼。就安尼，我甲阿婆配合你，你甲安怎？姨啊，我敬你啦，哈！姨啊，阿平。阿家接完梦，出来阿满，阿爹大夫面头前，伊嘛真过来做工会啊。无偌久，大夫就对阿家甲阿满这对阿婆真信任啊。阿婆嘛继续讲，阿家是一个会当托付终身的翁婿。一天，大夫人无啥爽快，阿家伊就自告奋勇，讲要替伊去收餐租啦。奶奶哦，我先来去啊。这几道爱较细腻啊。你放心啦，为着恁两个吼，我一定细腻。阿爸，你有心啊？是啦，老爷。哎，那乌干那地导游啊，阿爸真是喜事嘞，为怎又不爱较早甲我讲嘞？我嘛是这几天才知影呀。是啦，姨啊，而且哦，我甲阿爸哦已经决定好啊，我知姨啊无后生，所以哦，我就要带姨啊对我甲那亲人同款，可是姨啊是无气焰，我安生哦。要跟我两个斗一块，过有钱做好事啦！哈哈哈！你不是刚讲生笑的哦？你啊，对我稳重如山，我讲话当然嘛是真实的。我表示我何看唔着人啦！啊，你啊，时间无早，啊无吼，我好出发啦。不过路还是较顺利的哦。我知啦。
阿家表现得真老实个款，逐摆收顿个餐桌拢乖乖交大户，所以大户嘛愈来愈信任伊啊。严哥阿家当作是太死阿舅啊，才有机会当要接近大户个，伊太有可能安尼信得稳重呢。姨啊，阿你今日找阮有啥物代志啊？阿家，阿母特别生啦，为了答谢恁阿母，将恁个囡仔嫁互我做嫁，所以我嘛决心啊，要将阿母啦。卫生站的客户数限你啦，以后拢免算啦，啊！多谢老爷，多谢老爷。阿哥，这个我要出关门休息，十天后才会回来。我今日三盎酒，客户阿叔来偷啉去啊！我是歹话讲第头前，你哦多带一治疗签名，我才会安心。得得得，看看。哎呦，夭寿哦！那是酒减少，平阿孙、平阿婉、林阿家三人拢愿意承担责任，就愿留在支大夫身躯边做长工，走甲了十年。我无。阿爸，叫你保证，以后卖阁偷啉酒，阿咱签这字条，有什么关系啦？是啦，以后安尼做，嘛是希望你哦，卖阁遮尔啊爱啉啦。哦，好，好啦，好啦。人讲家己天饭食袂饱，嘛才三盎酒尔尔，真大户是安怎遮尔晦气呢？阿孙遮尔贪杯，敢袂误事呢？哎，哎呦，迄钱大户真夭寿呢！一跳高又扛三盎酒。叫阿家替伊保管，哎呦，我敢会想的咯，想到要抓狂啊！阿家因阿母搁咧困啊，我趁这机会去走家提包。阿爸，我就知啦，你是走来偷啉酒啦？无啦，我是想看下讲哦，这到底是啥物好酒啦？啊，若无钱大夫，哪有可能这么重视啦？阿爸，刚才是你在做啥物啦？你是唔当袂记呢？当个老爷签袂新契约，假使也是偷啉酒，咱三个人一个人是爱做十年长工呢？我当然嘛会记得啊。啊！不过我酒通第一猫啊，无啉酒哦，规身躯无爽快，所以哦，偏者来过瘾一下啦。阿爸，你想要偷啉酒就偷啉酒，搁讲阿玲这是要创啥啦？奇怪嘞，我的鼻仔对迄酒香味哦，一向拢是足敏感，就算我酒红哦，放到搁较密，嘛无可能闻无到迄酒香味啊。干嘛呢？哦。这红个不哩啊重嘞，内底无可能是空的啦。敢讲内底得别项物件？阿哥，有可能哦。拍开看麦。好来，来拍开。来来来来来。哎呀！哦，阿爸，唔紧嘞。哦，阿爸，这人也是啊。哇，这三样全部拢是唔紧嘞。哦，哎呦，无怪啦，我酒旁边拢皮毛。阿爸，你真真有够厉害，还用皮的，就知影内底唔是酒。这已经全部拢是咱的，咱就发财啊！哎呀，阿爸，你想要啉偌济酒，就啉偌济啊！用黄金来买烧酒，用这三盎盎啊，拢装啊装袂完。不用的啦，阿爸、阿哥，咱袂用安尼做啦。是安怎啊？现在咱的囡仔要出事啊！卡叔咱也做这款歹死滴个代志，遐是孙咱的福报呢，对囡仔唔好啦。嗯，有安尼讲有理啦。而且子代有死了后，迄个财产嘛是老囡仔。迄万不利啊！子代话去当会收的咧，咱哦比较早翘起来。安尼，咱是唔想受袂着啊？阿家听你讲嘛是有理呢。阿伯呐，刚讲你阿爸到死，伊拢过这款苦日子哦。人伫个讲哦，君子爱财，取之有道。真卖共体啦！阿婉啊，
你无听人咧讲哦，人无怀疑财未富啦。这是天公伯哦，给咱上好的机会呢，咱哦应该好好把握。搁再讲啦，咱有这个钱以后哦，咱哦规家伙就能过着好日子啊，对不？阿万呐，你哦就死脑筋啦啊！我怎么去提个电脑屋底，将黄金抬起来啊？好，阿万，黄金无你讲，阿爸，我跟你啦。好，行行行。阿爸，姨啊，你等下啊。好的。这段时间最好。姨啊，你放心啦，之前哦，你交代我保管的酒啊，全部拢原封不动放在家。是啊，老爷，你拄回来巴肚挺足枵的，我现在去找他存一寡点钱给你吃。嗯，奇怪，我离开时阵，这三九的户口是丢啊，那变成粗包啊？粗包啊？那有可能啦，姨啊！自从你离开以后，这三九都无人点动过啊，对啊。这不是我交给你的那三红酒啦，我内面底成金啦。姨啊，你莫讲算账好无啦？之前哦，你阁有叫阮签字据呢。阮三个哦，拢有当证明哦，这三红酒哦，就是中车时哦，你交代我保管的那三。老爷，对啦，啊你是不是饮酒醉啊？啊是哦，你可说你好爷，啊要甲阮欺负啊？啊，伊讲你明明就是叫阿家好花替你保管这三红酒。啊！你还无啦讲，这是黄金啦！我知啊，是你，是你，你抓他起来，要输出我的黄金啦！嘿，二兄，恁咧无进无顾，那说无啦我，讲着人白嘞，你安尼做，真正较超过啦！搁再讲哦，当初时哦，你交代我保管的，明明就是酒啊，白纸有你哦，写甲清清楚楚啦，就算讲哦，你过去官府。嘛，无得证明哦，彼翁内底哦是黄金吗？林阿家，我非我的信任你啊！你卡阿顺啊，来欺骗我，气死我！我真正是吃了天价不得啦！你要走去，我永远袂看到你！你来！纪大富看清楚阿家是一个居心不良的小人，这个时阵已经袂赴啊，规世人真欠的拢叫伊霸占去啊！伊伫张王爷面前安尼哪头哪口，尾啊气到破病，全哇哇的形势。阿家都顺理成章接受了钱家一切，利用伊所霸占来黄金买地做生意，啊，真紧伊就变做一个大地主啊！那偷偷袂记家己做过偌济妖孽代。娘呀！王府，我爸的冤屈，无处通伸冤，你来替我做主。纪大夫，既然你都已经死了，是安怎无要去往死城，要来出国应征？我误教林阿家这个人做我的弟弟，伊霸占我的黄金，霸占我的财产，霸占我的祖厝。我心中这个怨气我都算，所以我才变成孤魂野鬼。你的祖父我已经知情，我伫阳世间上大的位，就是我都亲目睭看到恁阿家的报应，所以我死嘛不愿去。王爷，你还替我做主，你将恁阿家处死。纪大夫。冤冤相报何时了？我唔甘愿，像你阿家这款人，不仁不义的小人，敢讲我都报应是无？善恶终有报，只是时机未到。既然你阿家霸占了你的财产，那呢，我就让你亲自去找伊讨回属你家己的物件。来啊，你等下。嗯来啊，请用茶。阿夫人呢？哪会无看人啊？夫人。阿君啊！
阿公啦，来来，三宝来，紧点，带带三宝你去，紧。你去准备烧水。哈。哈，那边拿烧水，我来准备着。你先去，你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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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抓你。公公，阿婆来要死啊！哎，等等等等等，阿喏，你们做呀？阿婆来要死，我你要可以啊？哎呦，生囡仔走人的代志，咱保罗当三工啦。你你讲嘛对嘞哦。哎呀，阿是讲哦，阿你做生意回来嘛真忝嘛，阿你坐咧休困。我来饮烧水啦！哦，去去去去！哦，啊，我那边死啊！我要做老板，我要做老板啊！哈哈哈哈哈哈！阿哥，阿哥。你这个忘恩背义的小人，你无知害命！爷啊，不是我，不是我！阿哥，我今仔来要甲你讲，我要来甲你讨债，讨回本来属于我的钱。哎，你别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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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嘞！爷啊，这是我的，你别再搞这个，是我的，你别再搞这个，是我的，你别搞这个，是我的，你别我的了！我是寒冰啊！我这囡仔世代有淘汰，要来找我讨笑。恭喜老爷，可能生一个查甫囡仔。这是一查甫啊！来来来，阿哥，来来，进来进来。哦哟，我一个金孙的，来乖哦，阿公婆，来来来。哎呦，阿哥，你想哪嘛？哪有条革命？不巧，我做一个梦，梦到纪大夫，等下找我讨笑。这个囡仔，一定是纪大夫投胎转世，要等下找我讨笑的啦。阿哥。那钱大夫是半边死的，你是咧烦恼啥？来啦，从囡仔陪看卖，正古锥咧，而且哦，佫生得正壮仔，家你甲阿伯哦，生得足成的，莫乱讲话啦，来来来，你看，我要来甲你讨债，讨回本来属于我的钱。你我的，你嘛我的啦！哎哎，不走，不走，不走！阿哥，你是要取笑是吗？这是你的亲姑娘嘞，哈！你不爱抱就准拄煞，啥大人要创啥？阿爸，啊，阿公也无要抱，你怎抱？哦，你讲，哦，又说说，又说说。阿哥，你只是在迷茫尔。假使你真正对这囡仔有顾虑，阿无安尼啦，等我过来来做煞，咱再干脆抱囡仔去安师傅，请示平王爷，我去问看卖，安尼好不？安尼嘛好啦，求一个心安的。张王爷，生如平阿满，今有一件代志专工要来请示张王爷。我的翁婿阿家，之前捌做过一个怪梦，伊梦见钱大夫来甲伊讨笑。我的后生出事了后，我的翁婿就足讨厌伊，到即马阁无愿意接近这囡仔。今仔日，阮阿母就是专工来遮要甲张王爷请示。我的后生到底是毋是钱大夫投胎转世？假使若是，就请张王爷给我一个信杯。哎，阿哥，你看，张王爷讲毋是啦。哎，我就讲嘛，我这个金孙哦，生到这尔古锥，哪有可能参上迄钱大夫啦？所以绝对毋是投胎转世。我跟你来。连半衫皆拢无买，可见你姑娘哦，绝对不是钱大夫来投胎转世，以后莫阁投胎我袂想。阿哥，我做迄个梦。阿哥，啊梦就是梦啦，就算讲你阁跋一百遍的杯哦，我嘛同款啦。啊，张王爷是足灵性，袂骗人啦。是啦，阿哥，莫阁去想做梦的代志，以后你是爱对姑娘较疼惜的，知影无？好啦，我知影。
这个囡仔生了真古锥呢，是恁的后生啊？是啊。嘿，当然啊，这是我的亲孙呢。这个囡仔我看生了真好，将来哦一定真好读书。哦，想袂到哦，你阁会看面相哦？小看慢淡薄啦。我安尼哦，安尼麻烦你啊，甲我看较详细吼，看有啥物所在要特别注意的吼，甲我看一下。问题哦，不是伫个这个囡仔身上，是伫个因阿爸甲阿母的身上。你是后壁讲啥哈？人伫咧讲，三岁看大，七岁看老。大人若安那做，囡仔倒咧学。问题当然嘛是伫个爸母的身上。有讲敢若无讲的？阿爸，莫听后壁讲啊，行来来走。好。大狗爬墙，小狗担忧。阿家己心神暗鬼，张王爷是变怎替大富讨回属于伊的物件呢？目前呢，二十年经过，阿家嘛偷偷袂记大富托梦的代志啊。伊生意安尼愈做愈好，阿国良嘛中代成人，成做一表人才，人巧阁上进。在阿母的照顾之下，也考到日本的大学。阿母，我考到，我考到啊！看你这么欢喜，还是考到倒位？阿母，你看，是日本的京都大学医学院呢。阿母看嘛。真是的呢。以后你若是去日本读书，阿母哦，可能都无法度甲江母看到你啊。阿母，你若是无欢喜哦，那安尼我就莫去日本读书啊。这要哪会用诶？这机会吼，毋是每一个人拢有呢。以后你若是做医生，工作要做，都要靠你啊呢。这是吼，阿母敢唔敢啊？阿母，我要读医学院哦，爱六七年呢，我嘛也唔敢，我想你甲阿公啊。国良，你即摆已经是大人啊，早晚嘛是爱离开爸母的身躯边。国再讲，你这么巧，做爸母的当然嘛爱栽培你，让你去做医生啊。等下恁阿爸若小组回来，我一定甲伊讲一件好消息。阿母，多谢你。嗯，阿母啦，头拄我听你讲啥，国良要做医生了。阿爸，你看。我坐。哦，国良啊，你真牛吼！啊，暗时哦陪阿公啉烧酒，来啉一坛，好好甲你庆祝一下。阿公，我袂晓啉烧酒啦。哎呦，国良啊，你都已经是大人啊，酒吼一定爱学哦。阿爸，今麦才中道尔，你都开始伫咧啉酒，庆祝你嘛要啉，你嘛莫找着机会，就一直想要啉酒，好不？这酒吼唔是好带啦，你嘛吼莫甲国良教歹呢。乖孙啊，安尼啦吼，明仔吼阿公去买一支棍棒送你，啊，让你扎去日本。真是嘞，多谢阿公。是讲阿母啊，我若去日本读书吼，爱开足侪钱呢，阿爸伊敢袂答应？钱的代志，你放心啦。一切包在阿母身上，没问题啦。国良哦，拢已经二十岁啊啦，无趁钱就准倒煞，到今嘛哦，搁咧开厝的钱啦。唉，即阵要去日本读书，唔知该开偌济。哥，你放心啦，咱国良这么巧，等下伊为日本学生毕业回来以后。做医生，伊就会趁真侪钱，当然有效率啊！我才唔敢唔望哦！吼，自细到大汉啦，伊除了读书以外啦，啥物代志啊，拢是你咧烦恼的啦！哼，我看即个哦，伊去日本读书啊，若是无你哦，伫边仔甲照顾，伊就敢若废人共款啊！你哪会安尼讲你家己后生啊？我是倒位讲唔对，
你看你到今嘛可以退款行李。国良这次去日本读册，迄一去都要六七年呢。我嘛只有今嘛会当来斗三工啊。搁再讲，以后我若无伫伊身躯边，伊嘛是同款靠伊家己啊。阿文啊，这个囡仔拢叫你心歹。我感觉这个孤囝，我无生伊是要成啥？啊，无我看过伊安尼啦，你敢会做伙去日本啊？做伊个查某囡仔，洪台照顾伊一世人，还唔得好？那真是安尼，我嘛想要陪伊去。你吼，真正是生囝不好啦。我今仔会安尼，迄个嘛是你对国良一点仔拢无疼惜。我是倒位咧无疼伊啊？伊即个去日本开偌济钱，你知无？全部拢是我开咧。我若真正无听伊哦，一生戆伊哦，我都拢袂甲出来。乖孙啊，嘿哦，我来讲哦，迄钱也是无好势哦，即摆外口歹人真侪，迄钱袂当互看到哦，哈。阿公，我知影啦。国良，你到家人了后，一定爱会记去找阿信一个。而且你阿爸心理上的好朋友，也会安排你坐船去日本，知无？阿母，我听讲吼，这日本的天气较寒，你衫吼爱穿较少的，啊，其他人伫外口吼，爱好照顾你家己，知无？啊，搁有啦，你衫当爱加食，你是唔通搞我腰不冻的？好啊啦，这种代志哦，无需要搁交代，已经大人大正了。你那底也唔是还阁有一寡钱，紧提出来啦！我有国良早伫身躯边啦，你即卖是安怎？要交钱我带你才甘愿要啦。哎，太爽啊啦！你别吵我啦！你来，在身躯边吼。多谢母。你今日甲阿母说多谢，迄钱是我的呢。多谢阿爸。哎呦，计较啊，坐尾船的，你家己的后生，哎，国良啊，钱收好就好了吼。阿母、阿爸、阿公，哎，那安尼哦，我先来走。好。国良，你还记得小飞回来呢？阿母，我知啦，啊，你家己啊，卡保重哦。想袂到家人哦，这样鸟巢的所在。哎，我细汉时阵哦，想爱看这呢，想袂到家还阁伊安尼好耍物件。哎，这人关系较悲伤较大个，应该是外地来有钱人。想鬼啊啦！我操，两炸，两炸！哎，到两炸了，到两炸了，两炸，到两炸了，两炸哦。到两三天了。哎呦！来，你搞起来！你搞起来！你真好大胆啊！你跟头白，你抢我白抢，我得叫你来警察厅。拜托啊，我求你啊，你莫搞我来警察厅啦！我厝下阁有老母，阁有后生要饲的啦，拜托你啊，拜托你啦！警察，你好歹卖走，好歹卖走你！人拢去唔敢走去倒位去啊？你还搁咧话？啊，我白抢。老杜啊，多谢你跟我斗三工啦，我的皮箱才无去让人救去。啊，对啊，小姐，我叫做林国良，也未请教你贵姓大名。哦，我叫库米可。库米可，库米可，人水，名嘛水。有人在无？有在啦。歹势吼，请问诶，九门新先生是毋是住伫遮？我就是啦。请问你是？阿先生，你好，我是阮五条港来林国良啦，林阿家哦是我阿爸。哇，你是国良哦？哎呦，即摆拢遮大汉啊啦！我会记当初看到你诶时阵哦。你还过来读小学呢？哎呦，来来来，你话来得坐啦，哈，你话来这样讲来，过来，来，遐坐啦。哦，是不教你哦？哇，拢这么大汉了呢。你老母哦，下回来搞交代啦，我叫阿婆照顾你啊。
这几天哦，就较忙活阿信姐啦，免客气啦。对啦，听讲你要去日本读书哦，安尼真好啊。啊，是讲即摆要去日本的春班哦，也过五天啦。啊，这段时间哦，你就等我遮大啦。啊，今日暗时哦，先食请你食饭，好啊，你庆祝一下啊。多谢阿信姐。耶！多谢，阿里阿多，阿里阿娜娜。真正是哦，歹得出好顺啦！你若把顶世人一定是小好友啦，甲你生到这尔将才，搁这尔贤读册，老爷，真正是无简单啦！阿新姐，我家己来就好啦。来，就坐来啊！すみません。啊，妈上来打三个。多谢，我们小新米今天出钱哦。走走，妈妈桑，这收你啊！阿弟阿哥，够了，我来介绍，这道菜啊，叫做沙西米，是日本人上爱吃的。那要吃之前，还爱问一个瓦萨米，开口不慢哦，试看麦。哈哈哈！哈，这啥物件啦？太正香啦！过来，我跟你讲哦，以后你若去日本哦，三顿拢爱食沙司面啊！啊，你即摆若无学会啊哦，你是要去日本啦？哎呦，少年呢，你第一遍来阮家吼，看你食物件的款哦，实在足够水的呢。妈妈桑，阮少年的是在世的呢，你唔若看阮这少年的哦，就当欺负呢。在世的哦。我免来敢家欺负啦，我一定会吼会温柔家笑喵喵啦。可美哥，可美哥，少年诶，原来你介意阮的可美哥，哎呦，有眼光，阮可美哥吼是才上安排哦，我马上给伊请过来，你稍等一下吼。你若熟悉迄个公公，嘛无算熟悉啦。今仔日哦，我才到家人的时阵，去拄到一个贼仔偷摕我的钱，是公公出去甲我斗相共啦。啊，不过也袂赴家己说多少。原来是安尼啊！来啊来啊，すみません，公公来你坐遮。阿信呀，这就是我公公啦。来，阿弟阿多，阿弟阿多，多谢阿星爷，阿弟在忙阿公吼。库米可，你好，我是高亮啦，你敢认得我？当然会记啊，你就是迄个要来船头耍两个跋底的少年人啊。是啦，真正真多谢你呢。小可代志啦，阿弟甲我一天见两遍，马上是有的，来，饮酒。国民公小姐，你奶奶才做几大？我自细汉都无爸无母，为着生活，只好跟在日本先生边仔过做下大。卖讲这无欢喜的代志啊啦！国良，真正足欢喜会当识识你的，以后你都爱常常来哦。我嘛是要常常来啦。虽然哦，你我今仔日两面之缘，啊，不过这缘分上短啊啦。过几天啊，我就要去日本读书啊，恐惊哦。是无机会啊！昆明哥，我昨暝哦，是不是啉酒醉啊？啊，对你哦，失礼啦，我唔是故意的。不要紧啊，恁查某人哦，什么酒后乱性，对做过代志哦，特别拢想做你有当做借口。我了解啦，你免紧张啊，反正我甲你都是露水姻缘，就当做是逢场作戏就好啊。我甲无人无共款啦，昆明哥，你放心，我保证，昨暝代志哦，我一定负责到底。你讲的是真的？安怎？你唔相信？
负责到底。讲遐，你真正是就爱讲爽笑的呢。但是你到即摆酒还袂醒啊？你敢讲袂记啊？你昨昏讲你过几工啊？特别去日本读册呢？请问你是要负责啦？我讲的拢是真的啦。自从我头一摆看到你，就真介意你。我是一个艺大，出身这么低，你是富家公主，就算我介意你，我嘛愿意对你。啊，不过你的爸母嘛绝对袂同意的。为着你，我愿意卖去日本读册。为着你，我会教我阿爸阿母尽做家己的幸福。你放心，我阿母就听话，伊一定会同意的。这种梦，我是不敢唔梦。像我这种心细的查某，你无需要负责，我嘛不值得你为着我放弃去日本。你走，你走啦！Kumiko，你去走啦！你走啦 ！Kumiko，Kumiko， 你今天相信我，我讲的拢是真实的啦！开门啊！妈妈桑。松下山，我先回屋。把你的 Kumiko 叫来。啊，马子基大山，你小舅我跟你讲嘞，我 Kumiko 吼是只上红的安排哦，我马上给请过来哈，你稍等一下。Kumiko， 内底有一个日本人客，马子基大山要点你，伊是一个足有款式的人，你也好好给伊款待，知不？你放心嘛。妈子西大嫂，库米克来了啦！啊，你妈妈，你妈妈讲吼，刚好你照顾哦。妈子西大嫂，我替你点道歉好。库米克，过来哦，阿奶来啊！哎嘿，小林，你卖乱啦，你要创啥？金妈，库米克我包啊，这钱啊，应该有够啊。别烫，别烫啦，别烫啦。想亏了。顾米可是马子西大三新店的呢，那是你的代志，钱我已经给你了啦，走啦，打开来了。哎呦，马子西大三，宋良，你到底是在创啥？我想你啊。你知影你安尼做，会去害到妈妈桑诶。迄个马子西大三是阮得失未起的，我看以后我跟妈妈桑哦，绝对无好日子通过啊啦。这你免烦恼啦。看的是我，不是你啊！你当然不用烦恼啊。哎、欸，对啊，你不是应该坐船去日本啊？啊，哪搁伫遮啊？为着你，我决定不要去日本啊！我替你小心。小心？你莫戆啊啦！就算讲你肯要去日本，赚钱也替我小心，也无够。不要紧，到底我赚钱才会当替你小心？你跟我讲，我来想办法。只要我写批转去我阿母，一定会寄来给我。你为什么要替我小心？我敢值得你安尼做？当然啊，因为我介意你，我唔敢看你安尼受苦。我已经想清楚，我会替你小心，然后娶你做某。国良，你真正是足戆，足戆。这唔是戆，这是爱，这是你给我的勇气。我才敢去付出我的爱，库米可，你一定要相信我。有影是火烧心头无药医啊！国良为着库米可，歪去日本，阁想要跟伊熟识呢，啊，敢若知影伊安怎做呢？算算嘞，过两天到日本应该冇一段时间啊。想当然，侬无消费，当然搞我报平安嘞。啊，啊，人家拄啊到三年啊，啊，一定有足多代志要无用的。啊，时间到，伊就消费转来，里面操烦啦。哼，这个囡仔，看伊在算去倒去啊，哪有可能过艰难啊？你这做老爸，你想做要安尼讲恁后生？国雄的个性我真了解，伊才袂安尼呢。我即马在都是烦恼，你是毋是发生什么代志？
哎呦，阿远啊，卖操烦遐济啦！阿姑娘哦，生到遮尔有福相，啊人又搁巧，袂有代志啦。啊，无听着今两天啊，飞落来啊！夫人，有你的飞。好啦，你去问。你看啦，啊，拄啊在念名啦，飞落来啊！恁真正是哦，母仔囝连心咯。啊，尾内底是啥事啊？啊，可能在日本过得好无啦？阿姑娘到底是发生什么代志啦？这个死因啊，讲什么是家人破病啊，耽误了坐船的时间，无去日本啊。而且这么钱开了啊，叫咱啊，搁寄一笔钱给伊啊，会当去海上，搁坐船去日本的钱啦。那安尼啊，啊，拢是你啊，甲姑娘失败，才会变到安尼啦。阿哥，我们来给你讨债，讨回。本来属于我的钱，你别去！我都知啦，个人这囡仔一定是迄个钱来有转世啊，要是好讨笑的啦。阿哥，啊，即马讲这哪有啥物路用啦？即上重要的就是赶紧寄钱哦，叫国民啦，啊！阿爸，你唔当唔相信啊？代志一定不是你所想安尼啦，我想不管国良是不是真后爷做交代。一定是我的好心，这么老破病，我袂破管啊！破病，无去日本，我才唔相信呢。我要亲身走出这家人，看这讨债囡仔变什么败。我嘛要去，我嘛要去。你是去创啥？你若去哦，这死囡仔就靠山。那安尼哦，我想要早紧。阿婉啊，路遐尔远着，你就莫去啊，和阿家去就好啊，啊！张王爷，卡算若是这支签，就请你给我一个信杯。多谢张王爷。弟子平阿顺，恭请张王爷做主。啊，恭请张王爷当保庇我们姑娘哦，会当平安无代志。阿婉啊！啊！你抽签时是要问啥？我是要问讲，想怎阿家这么无介意姑娘？哎呦啊！啊，丈夫爷敢是有只是讲，迄姑娘并不是钱大富投胎来讨钱的啊？就是安尼，我唔才感觉奇怪啊。啊，那呢签时是安怎讲的哈？阿爸，你看。哦，我看者。哦，民求真大却遭苦，民主参差亦不俗。满岭桥上落鸟雨，七彩丝骨是何如？阿爸，啊，这签诗是伫讲啥？我嘛煞无咧。阿星啊，阿星开门，阿星。啊！哇，一透早就伫咧开门，不像啦。阿家兄，是你哦。哇！你来这行行啦，哎，什么我给你找来啦？我是安怎会来哦？你应该真清楚啦。阿叔，有什么代志，你别来，你直接我讲啦。来，你别啦。阿叔啊，我问你啊，你敢不知影我的物件囝是安怎无去日本读书？啊，可恶啦！伊即卖人到底是倒位啊？阿家兄，实不相瞒啦，你老细姑娘吼，伊唔若无去读书啊。而且哦，妈已经无住伫我家啦。是啊，伊无住伫你家，这个唔正经啊！今日社会倒来，佫会破病啊！而且佫欠几身负债。阿星啊，我问你，这代志你知影无？这，我就知影，全部拢是这唔正经的变鬼变怪啊！阿星啊，你也知什么代志哦？全部拢甲我讲。阿仔，这里，妈子去打扫，有闲再坐坐来呢。老弟，有恁苦逼好伫遮，我一定常常来啦。多谢你，阿弟阿东。我真是的，走啦。阿弟在做啥？妈子去打扫，伊啉酒醉啊，我甲伊扶出来尔。你，哎呀。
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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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我管是谁？你个娘！你这不好见！阿爸，阿你哪来？你不是讲人破病哈？现在在种所在，跟你不来冤家。国良，阿姨是领导上哦。你个真牛嘞吼！我让你去日本读书，你既然我都把我读到规个大囡仔来，还佫有你这种烟花女子，跟你不来冤家啊！我林阿狗，哪会生出你种了不起的囝？我的面子哦，全部拢给你卸了了。我啊，好啦，干爷，姑娘哦，伊不是囡仔啦，但只安尼个架势歹看啦，先等下才好讲啦吼。姑娘，是啦，阿爸，你莫生气啦，有啥物代志吼，我甲你转去阿信前头才阁讲啦。柯比克，莫搞这啦，赶来转，行。柯比克，柯比克。爸，我甲昆明可是真心相爱的，真心相爱。你卖话好无？迄种查某哪可能咧无感情啊？伊爱啊，是你的钱，你知影无啦？哈！阿爸，昆明可甲别人无同款啊。伊讲只要我替伊小心，伊就愿意给我。阿爸，请你当心转弯。你真正是读个歹去哈！叫我提钱出来，让你替查某小心。你困梦困，莫迷茫，无可能啊！库米可伊虽然出身无好，会做烟花女嘛，毋是家己甘愿的啊！真正是一个真好个查某囡仔，真正是巧合啊！为着一个查某，放弃去日本读书的机会，我来去饲一种了不起的囝，我真正够了然的啦！好啦，阿公兄，你阿妈生气啦，若要怪怪我好啦。啊，当作是哦，我若卖带国良啊去野大行啊，啊，这今日嘛袂变成干呢。阿信啊，这甲你无关的，这哦，拢爱怪我袂晓教囝啦。阿舅阿伯，伊受过生意啊，今仔日又才变成安尼啦。好啊啦，起来，你搞起来，你即马就搞我等你，以后我不准你再来吃。我可以，我死都袂等你。你这个不好囝，今日敢安尼跟我讲话？好，你不一定是不是？你也不一定，以后你就别跟我转来啊！别转去，别转去嘛！哎，你，姑娘啊，你来有借口，跟你阿爸讲话啦，今日跟你阿爸回死你啦！我不爱，唔免啦，从即摆开始，我无你这个后事，以后你若是无自己走去吃，我嘛无可能去管你啊！饮酒斟酌却糟久。意思就是纠缠曲奏，去侵占别人的意思啦。侵占。嗯。敢讲这场枪戏是伫讲阿哥，伊去侵占钱台有黄金这件代志。嗯，有可能哦。哈，敢讲这件代志，连张立木潜水伊嘛知影，啊，你是要怎啦？哎呦，阿伯啦，你莫家己吓惊家己啦。啊，你求这个签师，敢是问讲国良甲阿哥这对爸仔的关系安怎？是啊，安尼就对啊，啊，所以这签诗讲的意思是吼，反客为主的意思啦，啊，就是讲吼，这对爸仔囝吼，互不相让啦。啊，所以这讲的应该是阿家甲国良这对爸仔囝。阿爸，啊，后边这句嘞？这鸵鸟吼是讲一种树顶啦，满鸟交响，鸵鸟赴。应该是讲哦，山顶的迄个青啊树啊，捡树顶哦，甜到满世界啦！啊，捡人欺负的意思。捡人欺负？啊，到底是谁人捡人欺负？是国良还是阿家？我嘛无啥清楚呢，这是一支下下签啦。
而且吼，上尾一句讲，七彩是物是何如？是讲吼是安怎爱叫人摇咧？阿爸，我真希望吼，因爸仔囝会当安尼平平安安。哎呦，恁别烦恼啦，啊，因平安哦，也唔较简单。啊，明仔载你去吼，张你木千岁遐吼，爱求迄平安护身符，安尼就好啊嘛。啊，我是要替国良求，还是要替阿家求？哎呦，啊，你别求两分哦。对吼，我来无想到。张王爷，信禄今仔日是要来甲你求一下平安符，予我翁婿阿家，甲我宝贝仔后生国良，希望伊会当安尼平平安安，身体健康。表哥，表哥，我这两个平安护身符你带去。多谢表哥。表哥，啊，你想怎会知影我要来求平安护身符？无哩，孝不单行，好事成双啊！还记得，这平安护身符要先过香咯。多谢表哥。国良，恁阿爸已经跟老魏讲啊，这么重啊！我看以后咱也是莫搁做伙，你也是赶紧将我放袂记好。无应子，一世人无你我唔传。煞煞起来，恁阿爸看袂起我，这种婚姻莫提阿爸。你也是乖乖等伊向恁阿爸回信嘞，才袂变作乞丐。这啊有啊，我想到办法。阿爸，阿你回来啊！阿内刚你一个人回来，国良呢？你是无找到国良？你们即马几百刀火啊！你搁敢讲？拢是你啊！你生出来好后生啊！阿是安怎啦？阿国良到底是发生什么代志？你哪去扑扑啦？你迄个宝贝囝，册唔读啦，你不买去啦！我好哟，去日本读册的钱啊，全部拢开在艺大身躯顶啦。啊，这么钱开了啊，就叫做破面来骗咱啦。目的哦，就是要提钱哦，把迄个艺大赎身啊。国良是一个巧巧囡仔，哪有可能去做迄款戆代志？我看哦，一定是叫人骗去啊啦。阿文啊，你到今麦阁替迄保险辩解哦，哈？是我亲目睭看到的呢，我差点要气死啊！这国良哦，分明就这世人哦，要吃多少的啦。不记得开始，哇！就当作无这好事啦。卡片以后，我的财产全部拢给白了了啦。哎呀，好啊啦，好啊啦，莫讲遐气话好不？不管安怎讲，伊嘛是咱的后生啊。哎，什么年岁少，难免做唔着代志。还是做阿爸，本来就应该给带转来啊。伊已经二十岁啊呢，是一个大人呢，卡在你身躯顶，伊歹当我发大哟，哈。蔡文姐，蔡文姐，主治是安怎行啊？对啊，这主治哦，对阿去。哦，对阿去啊，哦，多谢啊。免客气。是这个门对。阿伯啊，这届哦，我出门还三天才有回来。做哦，来过好。我知啦，这吼是我去安师傅求的平安符，你扎在身躯顶，通好保平安。好啦，无代志啊，你先忍了困，我要来走，吼。好啦，阿哥，啊你讲真正，我有咱的宝贝仔好心回来。哼，这届哦，一定要国良哦，受淡薄仔教示啊，好伫外口受一点仔苦。啊，若无，伊永远袂出脱啦。爱记，伊若是回来哦，千万袂使有钱，知影无？我知啦。
那我做老爸，对好心叫你要准。大金婆，大金婆，这位小姐，有什么代志？请问你刚是国良的卡上？我是啊。请问你是？我叫库米克，我是国良的朋友。库米克，有什么代志？阿婆让你来对讲啊。多谢阿姆。代志就是安尼。啊！这国良哪哈尼啊无细腻啦？今日饮酒醉去甲日本乌社会人拍着伤。啊！国良从迄日本乌社会人拍着伤，啊！即马人伫倒位啊？啊，有安怎无啊？人即马是无安怎啦？啊，毋过迄个日本乌社会马志西达上讲，三天内若是要摕五十两黄金，毋甲国良等去大海饲鲨鱼呢。求你保护千岁，拜托你，拜托你一定要保庇我好心平安无代志。啊，那呢？迄前妻所讲的，叫人欺负，我讲是国良啊。阿爸，啊那呢？啊那呢？即马是变哪只好人？哎呦，当然是提钱去换人啊！国良是我的金孙呢，绝对袂当出差错的啦。顾明哥，你等我一下，我入去提。好，我咪去提我的酒本加迄个棺材本哦，加盐添一挂。个人讲啊，无唔对，因阿母甲阿公一定会处处相救。阮家的钱吼，拢是阮阿公在管的，啊，不过春节的过代物件，你看安尼有够无？啊，我吼嘛有欠一挂西家啦，少加添一挂吼。我看看。应该搁差二十两呢？啥？搁差二十两？你是要怎啦？我所有计带物件拢伫遮，哎呀，你是要怎才好嘞？啊有啊，阿婆啦，归去啊，去同样阿家藏黄金，安尼好无？不用啦，阿爸，阿家若是知影……哎呦，阿婆啦，救人较要紧啦，想啊济要创啥？行啦，行啦，行啦，行。顾明哥，歹势啊，你小姐姐是连吃不的，我出去先哈。你先提这五十两黄金哦，去救姑娘哈。多谢阿爸。啊，我留来顾厝，啊，哪家转来吼，我还是温暖伊哈。好。原来姑娘的厝内面，竟然去藏一只黄金。为了目睭出花金菇啊，阿家若知我阿婆若甲阿孙偷提黄金，伊安怎呢？古美国对姑娘，敢有影是真心的？就是叫人关在遮哦。是啦，啊，你先从钱交我，我去要救人。哎，不用的啦，我一定要先看到阮后生，我才能把钱交给伊。阿母，可怜，哎呀，啊，你不是去乌社会关遐？啊，你来伫遮？阿母，根本就无许个代志啦。我若是无安尼做吼，哪有法度让昆明口带你来嫁人嘞？可怜，这囡仔实在是吼，这款代志要哪会安尼乌白讲啊？你是要给阿母烦恼神呢？我知影阿母你上听话，来啦，你来来你再讲。阿母来啦，小姐。你哦，以后唔通过安尼啊啦，给我甲恁阿公哦少少烦恼呢。好啦，恁母阿囝足久无见啊，一定足侪话要讲。今嘛你就好好伫遮休困，我先去帮你准备暗顿哦。啊，唔免麻烦啊，免客气啦。对啦，阿母吼去安西府张王爷遐求一个平安符，你甲挂身躯顶。多谢阿母。啊，对啦，阿母，钱你有带来哦。啊，你人都好好，
啊，如果无代志，你摕这个钱是创啥物？阿母若是无加钱给我，我就要另外想办法借因的。啊，不过库米克已经有心啊，是我的囡仔，你的金孙啊。啥物？库米克已经有心啊？阿母，会当准备食饭啊？库米克，你的巴肚，你……哦，对啦，已经两个月话啊。是啦，阿母，你刚临终哦，看到库米克巴肚内已经有你的孙啊，过去陪人家喝烧酒。这些钱哦，是要替昆明哥退休金，安尼伊就会当安心替恁食金孙啊。这，啊，我腰，哪会这痛啊？昆明哥，你有要紧无？哦，袂要紧啊，啊，只是最近毋知安怎，腰常常做酸痛的。好啦好啦，今日西米都已经煮食饭啊，退去啦。啊！你来去带昆明科去予医生看，去做产检，知无？我知啦，阿母，我就知影哦。阿母对我上好啊。唉，这个回去哦，我是要安怎甲阿家交代啦？唔，那是小心，竟然还佫有心啊！唉，国龙替昆明科小心了，就随向阿母提出要求，讲要带昆明科回去厝个住。阿母若继续讲，昆明科巴肚底已经有人家后事啊。所以就自作自断，和因搬登个厝个大做伙。哎呦，我是金孙啊！哎，哎呦，转来啊！阿公，你有想我无？哎呦，咱也无咧想啦。啊，是讲哦，你人安怎？阿哥，我真好。阿爸，哎呀，你干咩？你有病啊？哈，你搁敢转来？啊，我……你别再怕啦！你若要怕，你都怕我好啦。阿伯啦，你别再做真正唔敢来吧？啊！哎呦，好啊啦！啊，囡仔平安倒转来就好啊！恁即马伫咧创啥啦？哈！阿爸、阿母啦，国良哦，就是叫恁两个心歹去的啦！我看哦，连到恁两个哦，叫伊袂着，佫讲我替伊算钱啦！阿爸，你莫安尼讲啦，以后我嘛甲款友好你啊！啊，对啊，阿爸，你稍等咧，国明哦，等你来。阿爸，这三红酒是库米克专工买来要孝敬你的。爷啊，自从你离开后，这三红酒都拢无人点得过啊！这不是我教你的那三红酒，我来要兑现金啦！我要来给你讨债，讨回本来属于我的钱。这我的金啊，我的啦！真正是你，这条路。阿爸，你在讲啥？国良，是谁同意准你把这个查某带入门啊？哈！你即摆马上啊，把这三红酒、把这查囡仔全部拢给醉，听到无？不应该我醉。昆明科巴肚内底已经有人家后代，是你的孙。啥？阿爸。啥嘛？你莫当作你有心，得当见你的人家。我跟你讲，只要我伫个一天，不准国良抓伊啊！哼！阿爸，阿哥，阿哥，国良甲昆明哥安尼两人规工连做伙，昆明哥嘛当作讲家己真正是少奶奶，厝内工课拢无爱做了。阿爸一心是干那按昆明哥巴肚底迄个孙的命，面对这个情形，伊嘛无用的法。昆明哥，你能够上来啦？阿爸哦，叫我去替伊收销，我真紧就回来。国良，你也赶紧回来哦。你嘛知影，你阿爸无介意我，我就烦恼，我会叫伊赶出去。我阿母哦做靠山，啊，还佫有你抱倒来囡仔，你放心啦，伊唔敢甲你安怎。你袂记啊？是你骗恁阿母的呢，人我根本就无有心啊。我知，所以你得赶紧替我生一个后生啊。你真正就无正经的呢。好啦，我即晚要来走，明仔就转来，你爱定出来等我哦。嗯。别叫阿爸，我从来就无答应要你离阮家的门，而且我嘛永远无可能承认你是阮林家的新妇啊！我知啊，
原来你叫国荣去收下，就是要甲阮分开。你要趁这个机会将我赶走，对不？你真正是哦，看过世面风尘女子呢吼。废话哦，莫讲遐济啊。你的目的就是要爱钱呢。你讲，你要爱偌济才肯离开国荣？我甲国荣哦是真心相爱，绝对唔是用钱会当收买。你这种查哦，我看太济啊，莫搁演戏啊，开只介绍的。身体哦，紧离开这。既然你的话拢讲啊这么白啊，好啊，我要五十秒，我即马随和你。敢讲你要五百两？是五百两的黄金。什么？五百两黄金？吼吼吼吼！你这袂见笑走啊！你一凭什么值这个价哈？是不是值这个价哦？得去问你后生啊。啊，即马是国良离袂开我，啊对我高高低呢。啊，卡输哦，你若是唔敢开这五百两黄金哦，唔卖孝顺我离开家。你这个袂见笑的查某，真尔贪心。好，敬酒买酒要敬酒，从即马开始，你免孝顺哦，要我只摕一千五银，我定唔相信无钱。你啊，国良，该当用爱偌久？哼！林阿哥，个兵力想要跟我斗，我知啦。国良，你敢知影恁阿爸一直想要将咱拆分开，而且还佫讲哦，看咱阿妈若是无钱，想要我恩爱。无要紧啦，阿爸唔钱给咱哦，阿哥阿母啊。啊，不过厝内面的经济大权拢在你阿爸的手中，恁阿母嘛无偌济钱啊。国良。不如趁这个机会，你去叫阿爸先把财产分给你啦。这分财产，阿爸一定无可能同意的啦。你是恁林家唯一的孤囝呢，阿爷财产以后嘛拢全部拢是你的啊。啊，即马分，甲等伊过身了后才分，啊，毋是共款。话是安尼讲无唔对啦，啊是讲，阮阿爸爱执行哪性命呢？啊，伊分财产给我，伊甲我断绝不要讲关系哦，嘛无可能甲财产分给我啦。你拢无去试看卖，哪知影无效啊？什么长官、白仔囝官的，那根本就是来吓惊的啊！我跟你讲，你若是不要去跟你阿爸讨分财产，安尼对我一点仔保障拢无。哎，我继续留伫遮，让你阿爸看袂起哦。咱还不如趁即摆先分开好啊！好啦好啦好啦，你先莫生气啦，我找一个适当时间去跟我阿爸讲啦。你这个不好囝，我人还未死，你就吵要分财产，哈？阿爸，查分晚分拢是爱分啊！你何必这么生气？今嘛分哦，只要分你一半的财产尔。若真正等到你过往哦，你财产就全部拢是我的啊！今嘛分哦，唔就对你较有好处。一定是迄个昆明哥给震动的，你阿妹死早，全部拢我死出去。当初我不是你这好事啊！我甘愿把我的钱哦，全部拢捐出去，万万哦，留你这不好囝出去。阿爸。我是你的孤囝呢，你若是把我赶出去，以后你若过往，就无人替你捧到啊。就算我死在路边，我嘛无需要你这不好主来替我收钱。你即马就把你的什么苦命苦，全部都死出去，出来有听无？我哎，好啊啦，不要叫啥乱啦，先问什么啦？阿母，阿爸要把我赶出去，佫要把我拍啦。阿哥，你敢真正想要把伊赶出去？我知阿妈讲伊嘛是咱唯一的后生，恁两个人啊，不要今日一天到晚吵吵闹闹，啊到底是有啥物代志袂用听我讲？阿婆啊，我人还袂死呢，伊就吵要分财产，这个不好囝，你到即摆还咧暗骂伊？国良伊伫甲你吵要分财产，还是你对伊就有成见？你家己摸你的良心想看卖，自从你做伊的朋友，你敢有倒一天对伊态度好过哈？即摆事实证明。我的梦是真的，这个后生哦，是来找讨笑的啦。阿哥，人伫咧讲钱是本事少欠济，精神强造型较济。就算讲这个后生是要来甲你讨笑，迄嘛是你应该行的啊。阿婉啊，你是讲煞未哈？讲来讲去哦，全部拢是替恁家钱借口的。恁爸阿囝，大刚吵大刚弯啊，我真实是看袂落去啊。明仔载是阿爸的生日。我希望你两个哦，莫阁吵，莫阁冤，好好替四大人好好做寿，陪伊欢欢喜喜，啉只烧酒，安尼会用的袂？我嘛无想要安尼啦，只要恁囝该啥物困咪裤哦，莫了生气就好啊。
阿公，哎，我阿公庙吼，叫你货如东海，手臂南山。坐来，坐来，坐来，啊，坐来，坐来，哎，咱大家坐饮啦吼，来来来来来。哎，啊，这面线都还未食，咱开始饮啦，直接再饮啦。啊，无要紧啦。今仔哟，阿爸做寿，伊上大，只要伊欢喜就好。好，咱大家哟，阿伯阿爸加饮一挂。对对对，啊，阿伯啦，坐啦坐啦，你先坐啦，坐坐坐。哎，阿伯啦，我来讲哦，这个囝婿我教的啊。啊，伊拢知啊，这个丈人抱的骨髓啊。来，大家饮嘛，大家饮来来来，大家饮来来来，饮来饮啦。哈哈哈！阿公，你喜欢吃什么饮料？啊，可米可，唔通共阿哥倒酒，你会饮哦？阿公肯定两杯啊！哈，对对对，国良啊！啊，今日我是受钱，我上大哦，大家拢爱陪我饮好吧？啊！哈哈哈！客人一个会哦，安尼欢欢喜喜、快快乐乐，咪就好。国良啊，其实哦，恁阿爸哦是上疼你啊，阿妈因为娶某吼，将恁阿爸阿母放袂起哩。哈，来来来，甲恁敬一下。阿爸、阿母。我跟柯比克敬定了，来来。嗯，奇怪，我今日都还袂定好爽，哪会伫咧放啊？阿公，这酒问题。阿爸，你伫厝内底看袂用。安娜，你真行啊！林阿哥，你是我老板的家，这是什么所在啊？我好好嘴叫你离开，你唔听，我只好安尼做啊！救人啊！救人啊！救人啊！真是风高夜雾。就算你哦，叫半日哦，嘛无人会来你去。你到底是创啥？照顾两金啊！只要你哦离开国梁，正金就是你的。五两黄金，我是绝对无可能答应。你唔答应嘛无要紧啦。这个所在哦，天若是暗哦，有真济野兽会出来。嘿嘿嘿，安尼是较好呢，无得搞哦，要活到明仔，到时阵哦，我得用这五两黄金哦，叫人甲你卖去江山楼啦。啊，那是较歹运呢，我都唔知啊。嘿嘿嘿，大姐，我答应你啦。喏，你即摆想要后悔哦，嘛袂赴我啦。哼，明仔，我绝对提到小一万黄金。别做啦，阿哥！哎呦，阿哥！哎呦，你总算回来！哎呦，拜托记得啦，姑娘哦，偏笑啦，伊惊家道啊，讲但是讲唔开门，啊，讲伊讲但是无行伊哦，伊要自杀啦！什么啊？阿爸，你去开门啊！你老公没开门，我得赶紧出去赶紧。不要啦！你不要过来啦！拜托你，拜托你，看什么拜托你，看什么拜托你，想听啦？来啦！哎，姑娘，你莫袂来！哎，阿爸，你去开门啊！你把门给我关掉住！你若是敢不开门，你这人就免想讲袂看到我。啊！哎呦，阿哥，你个电视柜都拆起来了！你别过来啊！过来，赶紧给我过来！柜米哥，今仔柜米欢迎我。柜米哥，伊爱我回五十两黄金，伊就答应要离开你啊啦！不可能啦！你不是这种人，你狡辩！柜米哥，柜米哥欢迎我。我找我阿婆，我不要有你婆婆。你是天下哦！你是上天的阿母嘞，你阿放开啊！我唔放，我要是公明哥，你闪啦！你一个孽子啊！你竟然为着一个查某，连你阿母来威胁我，你真叫我可恶！过来，公明哥怪走的是我，别谈，你来抬我，把你阿母放开，别跟我硬嘴啦！公明哥，你不想开？下不就走了？不能，你不能，你快过！啊，你把你阿母放开！哎呀，我不能哭。
想搞出你，不准你放弃，要放弃，要放弃。兄弟也遭成家不好，这根本是张爷和阿家的报应呢。那昆明哥是安怎来讲黄金是伊的呢？代志啦！多谢张王爷保庇，多谢张王爷保庇。诶，那有奇奇怪怪的啥？是谁？谁在遐啊？古米哥，你在创啊？啊？你在创啥啊？我只是来提早上一万黄金嘛。黄金，哎呦，弟哟，姑娘为着你啦，太因阿爸啦，啊，阮一家伙啊嘛为着你，家破人亡，农家煞摕，你敢讲偷摕黄金，你讲良心无啦？我根本就无爱姑娘，是伊对我高高低呢，若不是为着黄金，我才无愿意留伫你娘家嘞。啊，你别走，黄金还我，还我。不炸了，你俩炸了，进来喊！不炸了，进来俩炸了，不炸了！哇！阿爸，阿爸，阿爸，来阿叻，来阿叻啊！我还有几个，全部都给你苦命哥提走，这么贵。你嘛不知走去倒位，我什么都无，我什么都无啊！林阿哥，林阿哥，你欠我这一步我拢总讨回来，还阁带一寡利息。今仔日也会变成安尼，拢嘛是你的报应。今仔我要来找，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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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！我爸，我爸，我做唔到代志啊！我无想要找我阿爸，赵爷，赵霞，我的母弟。我不好，我真正是一个不好主，了不要紧啊！古一个，因将阮家的财产拢投得去啊！我这会不会去害着你的查某？王爷，我真正不好，我应该去找我阿爸，阿母会吃掉，我无面子搁留在这个世间啊！我过去试试好啊，赵王爷，宽恕我的罪。凡事有因才有果，既然你是真心想要惭愧改过，就算讲你死，嘛无法度解决所有因果。本王爷就给你一次机会，让你暂时留点的安师傅做代志，真心惭愧，自然。妥妥明白一切因果循环。古米克将所有黄金拢提走了后，林家就破产了，规家伙也拢赶赶出来。阿家因为未堪要这款的打击，全力来取消，尾啊高不将做起吃，安尼做个死。不过伊万念未散，规心就是要报仇，所以才引起整个头的瘟疫。张王爷为着要解决这段血缘得病，所以就叫国良将王爷叫赶到这个所在。哎哎哎哎
现在，等。各位乡亲啊，你无看迄个告示牌写禁止进入无？我看吼，恁洗翻头啦，找别条路行啦。那借问下吼，这是发生什么代志？那袂用入庄哩？唔是我无要恁入去啦，是阮庄仔内吼发生瘟疫，死真侪人呢。又唔过，咱这进油老紧的路数啊，是咱中央所决定的，啊，敢袂当通融一下，让咱这个顶头会当入庄？为着恁大家好吼，袂用一就袂用一啦，不如。咱烧香拜拜，请示中央爷，大家认为安好，好唔好？好。中央爷，头前这个庄头哦，今麦发生瘟疫，啊，内底庄民哦，无爱回咱去，所以今麦哦，咱用这个信杯甲你请示。你若是坚持要入去，请出咱一个金杯。原来如此，这届瘟疫。那是万灵收音器，万灵火灾也敢稍稍寒心。中央，我是含冤死的，规身骨的怨气，拢是因为迄个不孝子。今日中央爷，若是无把迄不孝子交出来，我得把瘟疫带出去。我已经将恁囝各量出来。阿爸。我唔对，请你原谅我。你一个不孝子，我要爱你的命。阿爸，请你原谅我，原谅我。人讲金世做金世报，含冤二世阿家搬了走出来要找国良算账，中央爷到底变安怎倒白改呢？我今日变成安尼，全部拢是你害，我不要你死，我不要你死。帝王爷，你贵为神尊啊，是安怎要你啊？啊，无这不好计啊，我不好啊。万灵林阿家，你到即马敢唔知影读讲哦？你今生的下场，乃是你自食恶果所造成的。就算伊是几代夫转世。我只不过是第一的子女咧，啊，结果咧，伊煞害我家破人亡，无公平啊！今仔日啦，我若是无亲手，把这不好子害死，还是我膜拜万去啦！你错了，国良的前世并不是子大富，我唔是已经跟你讲过啊？什么？伊唔是子大富，啊，谁在要害我？伊是三十年前落雨迄一天。叫你抬死迄个苦舅，是啊，伊是苦舅。阿爸，我唔对啊，我无想要抬你，请你原谅我。错啊，我错啊，这是我的报应。你应该把我抬死才对的。国良客家刀独立一工，本来你是应该当场死亡，是本王爷好心夫替你当场处决。阿唔过。是安怎？季大夫来搞托梦，故意要来找我讨笑。伊确实有人，季大夫淘汰了后叫做求米主，所以因才会摕走你所有黄金。我知了，今嘛我拢知了，这一切是我造成，我唔对，是我唔对。因果报应，并非来世报应。你的所作所为已经得到现世报。放下刀刀，立地成佛，替本王爷苦劝，该放下。中王爷，我知我唔对。国良，阿爸对不起你，阿爸代志，佮抢人的钱，唔但害着我家己，嘛害着你。国良，你以后一定要好好做人，千万袂当亲像你阿爸同款。阿老婆，你想要后悔都袂赴，知影无？阿爸，多谢你原谅我，我会甲阿母、阿公、阿公找倒转来，好好有孝应。那安尼我得放心啊。中央，多谢你。
我今嘛要去地府赎罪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嘿，神杯，你看，咱帝王爷吼，神杯指示，决定要入到咱的庄头内底，来为咱化解瘟疫。啊，既然也是王爷指示，请来。先叫起驾，来，大队入庄，大队入庄啊！温暖化解了后，周王爷只是信众，要连布袋庄来绕境。布袋庄的村民马上出来办香案，迎接周王爷。周王爷也将瘟疫来带走。无外久了后，当地瘟疫都偷偷消退。俗语讲：“是死见味道，不是天道无报。”至今是生活之物，但是真侪人是用心计较，想要得。但讲君子爱财，取之有道。那是强大不属于家己的，将其买，只会失去更加多。俗语讲：“拖车拖地，难吃难食。”金箍咒头戴人间财宝，拄着天价物啊！大只爱水搁一罐，小妹显贵搁善良。偏偏咱讲着爱水，只爱人最心肝歹的大只。那大姐嘛是用外表来敬安，说见到这只烟头就是妖怪金光像，感动水面就好，其他不要紧。这段剧情是要咱收煞呢？明仔在同这个时间，请继续收看《戏说台湾金光像小娶某》。